稍等一下啊，不好意思，那个老师，妮娜爸爸来了哦。可以上了，不会了，不会了，不好意思，而且有什么问题？要跟爸爸说明未来的。再见，来。那别当啊！这里，在我这。好啦，你坐你的尿尿车，好，对。放到这里哈。溜溜车。尿尿车，你要牵你的尿尿车，你要牵回家。然后呢？他是说回来啦。对啊。给他坐。不知道。你要
你说那个吗？我等一下，旁边最后一个位置。你能看一下要的吗？按摩了就好，到这干杯上。干嘛姐？这才要不要吃好事多？干贝我熊，们的干贝熊吃完了。你要不要去啊？你要去吗？还是我跟爸爸去干嘛？这台的轮子怎么这么大？他要吃饭了吗？这礼拜六本来有那个专辑讲。